失了继续整夜，被汗水遮挡的视野，模糊了日与夜的区别。残局的碎片被重新再拼接复原，在被开拓过的起点，能否看得见永远有多远？连机会也不敢主动争取吗？连成人怯懦都是理所应当的吗？别让吞下的泪水变成笑话，别再害怕。不动摇，其中你是云散烟消，最重要坚持团结奔向目标。清醒吧 wake up， 战斗吧 fight on， 为梦想汗水为我们坚持 believe you。 明天来临之前，向着流星再度许愿，初心始终不变，向着星光闪烁耀眼。总觉得站在角落里也没关系，是金子总会闪闪发光，但是如果不争取，不说出自己想要的，世界就会拱手相让。所以我想大声地说出我的目标，那就是希望我的作品可以获得39名。我想要再往前走，再往前走，再往前走，请跟着我一起冲吧，加油吧。青春十载，星光闪耀，2023 SNH48 Group 年度青春盛典闪耀开启。我是 SNH48 TMAX 的陈琳，我的星光是陈维光。8月5号，期待与你共赴青春之约。